舟15号飞船返回有多难？有一个非常关键的细节，很多人都会搞错，就是返航的路线。它并不是垂直返航的。我们看到的所有卫星，实际上都在以非常快的速度围绕着地球转动。要摆脱地球引力，需要达到低宇宙速度7.9千米每秒，而这实际上呢，就是一个贴在地球表面卫星转动的速度。如果速度再小，卫星就会被地球引力从天上拉下来。中国空间站的高度呢要高一些，离地球远一些，引力也小一些，但是速度也有7.7千米每秒，相当于1秒钟从北京故宫飞出4环。神舟15号的返回之旅，就是要让飞船从这么高的速度下不断的减速，直至着陆，速度最终变为0，这是非常难的一件事。所以神舟飞船要以一个适当角度再次进入大气层，角度小了就和打水漂一样，会被大气层弹出。大了，速度和加速度会超出航天员以及飞船所能承受的极限，而神舟飞船的载入角度是1.6度，然后开始不断的下降和进入大气层。但是重点来了，如果飞船无动力的自由下落，就和扔石头一样，这个呢叫做弹道式的轨道，飞船高速载入大气层，落点不好控制。早期的俄罗斯联盟号就曾经3次与地面卫星控制中心失去联系，好在飞船最终都被搜救了回来。而我们现在采用的是半弹道返回技术，神舟号的发动机一直在调整姿态，并且提供一定的升力，滑行降落。返回的全程都有北斗导航卫星的帮助，对神舟15号进行高精度的预测指导，瞄准着陆点返回地球，所以才能做到这么准确和安全。让我们为航天人点赞吧！